这个 spinner 啊，其实蛮单纯的。第一个就是说呢，我们这个范例里面呢，在上面一样放一个test view， 然后呢，中间的话放一个 spinner， 底下的话放一个什么要显示的讯息，把 spinner 点下去的结果放到里面来。第一个布局是这样的。那第二个的话呢，就是说会多一个那个 spinner 的这个下拉选单这个地方。那所谓下拉选单，就是说呢，我今天呢，如果说有一些资料要放到这个清单里面来的话，那跟其他的那个元件不太一样，因为我必须要先把我的清单呢预先放在某个地方上面。那预先放在哪个地方呢？通常会这样的，你可以把它放在哪里呢？放在这个我们的一个这个IES 里面的 value 里面的 stream。那这个 stream 里面呢，我可以建一个什么呢？建一个 array， 一个自创的阵列。那自创阵列的名称我叫 boss 好了。那这边的话呢，给它几个 item 呢，分别给它就是篮球啦、足球、棒球、其他好了，总共有四个 item。那这四个 item 你可以透过 add 的方法去增加几个 这几个 item。那增加完毕之后的话呢，将来我们在程式去捞资料的时候呢，就可以从什么 boss 里面呢去把资料捞进来，放在这个下拉选单里面就 OK 了哈。那接下来的话呢，有几个地方我把重点提示一下。首先的话，第一个这个画面大概长这样子，那界面的安排那名称这个部分上面的没有文字所以就基本的布局就可以了 ，OK。第二个的话呢可以从这个地方，我们建立专案之后 ，spinner 里面呢会有个 value， 所以打开来，那这边的 ball 这个 boss 这边的话呢，你可以 add 的时候呢它出现的时候呢，你可以选择上面，假设你要新增一个新的array 的话，没有，你会发现呢，这边有个叫 string array， 选这一个就对了。按一个 OK 之后的话呢，这边有个 string array， 那你可以在这边呢输入一个 ball boss OK， 然后这边因为有一个了，特别注意它的确认呢，记得一定要怎么样，点这边一下，点一下，有没有确认一下？那 item 怎么增加呢？你就 add 一个什么 item， 下面的话呢就会几个项目，分别呢就把它加上篮球、足球、棒球、其他这几个 ，OK， 把它 remove 掉好了 ，OK， 好了之后的话，记得要把它 save 一下啊。当然它是一个差秒的档啊，所以你可以看到，当然呢你自己打上去也 OK， 那当然你也可以从其他地方去增加资料，再贴上来也是 OK 的反正它的结构一定要像是这样子就完成了。那我们可以透过前端的图形化界面来做，或者后端的差秒来做也都 OK。好了之后的话呢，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程式的撰写方式。那因为我会有个这个 string 的 array， 所以我必须怎么样呢？可以把资料放进来。那放进来的方法我想基本的流程跟前面的题目也都是一样的。反正你会发现呢，宣告、连结这个都一样。那建立事件也是一样 ，OK， 因为我要点下去嘛点下去，我先来把这个最后的结果给各位看一下。当我点下去之后的话，各位有没有发现第一个它会跳出一个什么？这个选单，这个清单有没有？这边有个清单那我选了一个，它这边要秀出我的结果。那特别注意spinner 呢有一个比较麻烦的地方。第一个我要先怎么样呢？把刚刚的那个 string 的 array 放资料到这里，它会有资料在里面的，对不对？第二个的话呢，你要选择一个外观，这个外面要长什么样子，你要先制定给它一个范本。如果你没有范本的话，很抱歉，它就不会显示正确。但是呢，这个范本Enjoy 很贴心，它知道你要范本，所以怎么样，它已经帮你做好范本，你只要去找到那个范本给它就好了。OK， 这个是还没点之前的范本。再来的话呢，点下去之后呢，还是要有一个外观，长什么样子的 list， 所以呢，会有需要两个范本。那这个部分呢，是很多人搞不清楚，怎么又多了这些东西OK， 那点了其中一个呢，我把结果呢 load 到这边来。好，那我们来看一下程式的撰写方式首先的话呢，前面宣告两个物件，我想没问题啦，连接两个元件，这个应该也没问题。主要呢就是在如何 load 资料的部分。那 load 资料的部分的话，特别注意呢，这里需要几个东西把这一行程式先跟下面这一行分开来看一下。那第一个的话，它会需要建立一个什么呢？一个 adapter， 而且是一个 array adapter 的一个 list。那 list 里面的资料形态它这边你可以给它一个问号。
哦，为什么是一个问号？其实可以根据这个说明里面告诉我们的，哦，就是你这个地方的话，你可以给一个问号了。哦，我是根据它的这个 DAX 里面撰写的方法。OK， 那这里的话呢，这个 list 啊，你里面可以给它个问号之后，那给它个物件名称，就叫 adapter。那这个 adapter 呢，是将来呢要给 spinner 里面去做一个什么？它有个方法叫 set adapter， 去给它的一个 adapter。那我们这 adapter 里面需要两个东西。 就是我刚刚讲的，第一个资料在哪里，第二个外观长什么样子，所以有两个东西哦。那这两个东西怎么做呢？这边呢，我可以透过 array adapter 里面有一个方法叫做 create 啊 from resource。这个 create from resource 呢，哈，里面呢会需要带三，总共带几个参数呢？我们来看一下，应该有三个参数哈。第一个参数的话呢，就是你的 context。 那 context 呢，就指的是你现在 activity 是哪一个 activity。那通常呢，我就直接给它用什么 list 有没有 list activity， 或者用什么呢？跟那个 toss 一样 ，get application context 两个都可以。你打个 list 或者 get application context 都可以。那其实啊，这个地方你可以点下去啊，这边嘛点，然后呢，它会有个 create 有没有？自动按个 enter， 那其实就是填充题了。 你可以用选的，有没有 ？Get application content。 那第二个他问你说，哎，你的资料在哪里，对不对？你就等一个 r， 点什么呢？点里面的话呢，就有个 array。 我们刚刚不是建一个 array 的 ，enter， 再点，那我里面有个什么 boss， 哎，就出来了。第三个他问你说呢，哎，你这个 view 哦长什么样子？那这个 view 长什么样子呢？实际上哦有一个方法，就是你直接打一个什么 enjoy 开头。 点之后的话呢，你可以看一下啊，这边有个 r， 哎，你想说，哎，这个地方 r 我似曾相识，我们里面不是有个 r 吗？那为什么前面加一个 enjoy 呢？实际上这个 enjoy 开头的话，就是 enjoy 内建的一个范本的一个制定出来的 resource ID。那这个 ID 哦，等一下我再讲它放的位置。点之后的话呢，那各位可以看到有没有，这边也会有 layout。你 enter 之后的话，再点。 里面的话呢，你可以看到这边有个叫做什么 simple， this 应该是 simple spinner item， 你可以去找一下，这里面有很多的相关的范本。那其中一个的话呢，我记得是这个 spinner item 啊，这个选项，那你可以应该是不是桌档，应该是这个吧哈 ，item 这个 ，OK， 那这边的话呢，就把它一个分号，看一下是不是这个。 啊，对，可以下。那实际上就是填充题啊，你就把这三个填上去之后的话，那这边的话呢，就可以找到有没有？这边有一个叫 simple spinner item 的这个，哦，这个把它给它就可以，它的 layout，OK。那这样的话呢，它跳出来呢，就会是我们看到的这个样子，OK， 哦。那你想说，哎，这个长这个样子呢，我怎么知道说这个东西哦，它到底放哪里？而且呢，它为什么会这样子，就是运作哦？ 那实际上各位可以看一下，在你们的那个，在我看一下，在因为我是放在低点底下哦，我的那个这个 Android SDK， 各位看一下，你会想说那个刚刚指的那个 layout 在哪里啊？各位稍微记一下哦，它的位置在 Android SDK 里面的 Pattern Forms， 那我是用 2.33 对不对？里面会有一个叫做data 的一个目录 ，data 里面的话哈。 各位可以再跟这边，应该是 data 里面 enjoy 里面会有一个 layout， 它是这个 enjoy 啊，跟这一不对不对，在 data 里面呢有一个 res。 哎，你想说，哎，这个 RES， 哎，很似曾相识的感觉，对吧？这 RES 里面呢，到底有什么机关哦？不知道各位有没有打开来看过？里面的话呢，哎，又多了一个什么 layout， 哎，这个 layout 怎么又跟我们那个有没有专案里面 layout， 哎，名称一样，打开来看一下，各位可以发现了，其实你刚刚点下去的东西都在这里，都在这个地方，所以呢，你如果往下找，我们这个叫做什么 simple。 这spinner 啊，这边有个 spinner item 这个有没有？其实呢，我们的 layout 就在这里
那其实你可以怎么样呢？指向这一个了。那当然哦，一般我们撰写，如果说我不想用 Android 内建的范本来做我的外观，可不可以呢？其实也可以啊，你就是有个很简单的方法。哦，教各位啊，这也是诀窍，这一般书里面应该也没讲到。你可以把这个layout怎么样呢？把它搬家，怎么搬家呢？按住标放有没有？丢到哪里呢？丢到layout里面去。 这个时候他问你要不要 copy， 你把它 copy 一下。这个时候呢，你的内部呢就会有这一个 simple spinner 这个 item， 对不对？那它的外观呢就在这里，你可以去更改。比如说字我想要放大，对不对？可以啊，你把这个 text view 把它更改一下，里面有 text size、 text color 都可以从这边去做更改。那改完之后呢，如果说你要更改它的那个外观哦，我不要用外部的话，可不可以？可以啊，你就把 enjoy 怎么样呢？这个关键字。 把它 delete 掉，这样 O 不 OK 呢？哎 ，OK 了。为什么呢？因为我刚刚做了一件事，把外部的那个这个范本怎么样呢？丢到这里面来了，对不对？丢到这里面来之后，我把它改一下。哎，那将来呢，我的外观就会根据什么？根据它，而不会根据 Enjoy。OK， 应该了解意思吧？好，那个路径的话，哈，特别注意哦，我再说一下，这个路径有时候要稍微找一下。 它路径就在 Android SDK 里面的 Pattern Forms 里面的哪一个版本 ，Data 里面的 IES 里面的 Layout，OK， 哦，这好像在考记忆力啊，OK， 所以要把程式写好，前提就是记忆力要过人，OK， 哦，所以有些东西真的我都把它记起来，哦，那所以真的要把程式写好之前，要先锻炼好你的记忆力，然后不过还好，我会把它录下来。 好，如果你实在忘记的话，回去然后再看一下。那这个部分的话呢，就是决定什么呢？决定第一个取得我的 resource， 对不对？就是我的字串 array 放进来，然后外观长什么样子？再来第二个，哎，很简单，就是我当我点下去的时候，不是会有个下拉清单，对不对？那这个清单呢，哈，这个清单呢，点下去长什么样子？长这样子，哎，长这样子，到底是谁制定的呢？ 实际上呢也是一样，这边有一个叫做 enjoy 哦，道理一样。R 点 layout 这是什么呢 ？Simple spinner show down item 啊，就是它。那根据它去展现这个样子。那当然你可以一样的方式怎么样？你也可以做一个动作，就是说你可以把外部的那个，就是 enjoy 内建的这个有没有？我可不可以拿来改？可以啊，怎么改？一样嘛 ，simple spinner。 Showdown item， 那我如果点下去那个字呢？我想要换颜色，我想要放大缩小，可以啊。怎么做？很简单，直接把它怎么样丢进来，放开 ，OK， 然后呢把它打开来，这边不是也有个 view 对不对？请你把这里面的它的字的大小 ，text size 跟 text color 呢稍微做个变更就可以了。好，这边可以去找到它的 text 的一个相关的啊 ，text size 跟 text color。 请你在这边做一个修改，这样子的话呢，它就可以根据你要的一个大小跟这个长相哦，就可以马上不一样了。所以呢，在那个证照考试里面呢，也有一题啦，108，就是考你会不会把那个 spinner 里面的颜色改成红色的，那答案就在这里。哦，那很多人不知道怎么做啊，其实你就把这个稍微改一下就可以了。OK， 那试试看好不好？啊，把画面呢先还给各位一下，把那个界面部分做一个设计啊。 那最后的话呢，这个程式，程式蛮好，就这个部分，我把这个讲完好了。那桌当中最后当然它这三，一个是来源的资料跟外观，好还没点嘛。那点了之后长这个样子。最后的话呢，把这个 adapter， 因为我制定了一个 adapter， 丢给这个 spinner， 那 spinner 要有 adapter， 要取得三个讯息之后，哎，就可以是一个比较正确的一个 spinner 了啊。 那最后的话呢，建立事件。当我点下去的话，会触发一个 set on item select listen 所以这边的话一样，点下去之后呢，我们只要去实做什么呢？实做这个方法 on item select， 就当我选了其中一个，然后呢，把 T01点 set test 啊，取得什么呢 ？item 上面的项目就可以了。OK， 好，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